老师，各位老师，大家好。好。我是淑华，我是超时代动能学院的执行长。那我有考上两岸的国际理财规划师的证照的认证。那在保险业也从事了20多年。我不知道什么叫业务员，我也不知道什么叫推销，但是很幸运的，就是可以让我就是平安快乐的度过这20多年。那我到底用什么方式去度过这快乐的20多年呢？因为在保险业非常快乐，也培养了还不错的人才，所以让我对培训这件事情非常有兴趣。那早期我们讲最常 interview 就是甄选的时候，我们常用的是 DISC， 好，那这个非常流行。从我前一个保险公司，我们就开始去学，就是那时候我们就是公司出一半的钱，我们自己出一半的钱，好，那就是应该是最先的部队去学 DISC。但我换另外一家保险公司的时候呢，他们都不会，所以呢那时候我就会去教我的主管啊，教我们的同事。有一次呢很好玩的，就是有一次我们的老板让我所有的人重新做一次 DISC， 因为它会改变。就是你在不同的时间点、不同的状况，它是会改变的。那时候我们就全部都在写一遍。后来我看我旁边那位同事，其实那个同事我不是很熟悉，那我就看他的那个写的那个资料，我就说：“哎，你碰到瓶颈？”他说：“你怎么知道？”我说：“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我就看你写的那个的结果，就是你感觉你是碰到瓶颈。”然后那天下午真的是非常的辛苦，因为所有人都排队来叫我解释一下，好像我变成一个算命师一样，他都排队，然后就讲要很认真讲，讲到最后我实在没有力气，我说后面的同事请你们排明天好了，好，因为这个讲资料非常认真。那 DISC 来讲，它是一个非常容易入门的一个学问。好，那我觉得它一般我在应用它，我是应用在哪里呢？我应用在增援上。有一次呢，就是我同事他想要增援他姐姐，我就说好，那你带来。结果，刚好他先生也一起来，他们同时就做了 DISC。那真正的最好玩的结果是什么？这对夫妻呢常常吵架，可是做完 DISC 之后，我就跟他们这对夫妻解释他们的人格特质是什么。当我解释完之后，他们终于发现原来人的相处有一个行为模式，如果你了解对方的行为模式的话，也许你会有更多的体谅，更多的认识，然后呢，也许你会做一些改善。结果之后，他们跑来跟我说，听过我的就是分析之后，他们的夫妻感情变好了，从此也不再吵架。好，所以呢，那时候我觉得哇。我又不是心理专家，他以为你这是不是心理学？我说不是。他说你这是算命吗？我说也不是。我说它就是你的行为模式。好，那这是 DISC， 它是一个很简单学，而且很容易入门的一个学问。它把人比喻成4种动物，通过4种动物的特质，你去想象这些动物的特质，你就学会了原来不同的人的行为模式。那后来呢，我们单位呢又包班上了好几年的 NLP 神经语言学。那我透过神经语言学做了什么呢？我做了辅导，因为它透过五官的感知到你的思维的改变，到情境的变化，到激励，去辅导业务员他们在面对问题的时候怎么去处理，面对客户的行销的时候怎么去处理。所以呢，我透过了 NLP 做了很多的辅导。甚至现在我的客户生病了，那我也透过 NLP 去协助他，去转换他的一个情境，转换他的情绪，因为那个病可能永远都不会好，所以呢，转换情境、转换情绪是需要练习的。好，所以呢，透过这2个的学习，但其实市场上有非常多有谈到所谓的行为模式的改变，或者行为模式的一些介绍。但是我觉得这2项就是在我工作上应用是蛮多的。那我那时候甄选的时候，interview很多的人，然后做完 DISC， 然后他们就觉得
说姐你怎么讲得这么准？我就好像要变成算命仙了。我说这个是会改变的。也许你经过一段时间，你再做这个测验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哎，你不一样。所以我的属下之前呢都是孔雀。什么叫做孔雀呢？就是喜欢跟人在一起叽叽喳喳，喜欢谈八卦，喜欢就是聊是非。所以呢，他们都是属于快乐的一群。那我呢是属于那种就是比较天塌下来，也都是很镇定的那种人。那这个人这种的动物模式就很像无尾熊。他永远都扒着那棵树，对不对？好，树怎么摇还是扒。好，所以呢，好，他用一些动物的行为来解释。可是后来我发现一件事情，假设我今天他说淑华姐，我觉得你讲的好准哦，可是准之后又怎么样？就像很多的算命，我们现在很多人去学生命灵数，去学命理，对呀，你讲的很准，准之后又怎么样？可是在我不管是在增援辅导，我一直有个观念，就是你过去多么辉煌，多么落魄，那都是过去的事情。我现在要跟你谈的是如何创造未来，如何从了解自己到创造未来这件事情。因为这个理念呢，让我去启动了我去研发，用桌游，用桌游这个方式去带领人们去体验真实的生活。因为生活是很复杂的，可是呢，我花10年的时间，把生活的一个复杂的概念一直简化、系统化，一直系统化到非常简单，简单到我就是连续3周我去科技就是治理科技大学，去带我的就是从零致富的这场财富管理的游戏，60个人，好，那觉得刚开始觉得很挑战，刚开始也觉得说哇大一耶，好像懵懵懂懂什么都不知道。可是后来想想说，也许他就是最好的挑战，是因为他们是大一，因为他们什么都不知道，所以我们透过游戏可以告诉他很多生活的概念。那透过游戏可以让他们知道未来，他们可以重新思考，他们有足够的时间可以去改变他们的未来。所以我说，我们要的不只是改变，就像我这上面的题目，而是改变什么才能创造美好的未来。我一直在思考什么样的东西，什么样的内容可以让我们应用在职场上。应用，因为我想说，大家刚才听到，就是我学了这2个东西，其实我就是应用在我的工作上。那很多人他很在乎，他一辈子都在职场上，除非他是少奶奶不用工作，对不对？像我有个朋友，他天天只告诉我他要去哪里 shopping， 他是从来不用工作的。可是我想，我们一出社会，就是大学一毕业，我们就要面临要怎么样的工作？开始就像我一工作，其实我刚开始是在贸易公司，之后我就在外商公司上班。可是呢，因为初生之犊不怕虎。你知道以前我的大老板如果就说某某就是哪个经理，你赶快过来。好，只有我说我的经理打电话给我，他说Serena 你现在过来，我会跟我的经理讲说Kevin 不好意思，我现在手上还有工作，等我这份工作做完的时候我再过去。你知道吗？大老板3条线。那也就是说，其实我们人生有很多都需要学习的，每一个人他都具备了他的行为模式。可是我们最重要的不是你说对呀，你讲的好准，对呀，我就是这样的人。我今天想要告诉你的目的是，你不是要成为这样的人，而是你要成为你心目中想要成为的那个人，而不是别人告诉你你就是有这样的特质，你就是这样，你就觉得对，好准。好，那我现在讲的是什么？我刚才有比较过，就是这2个学问都是很好，就是在我的工作上，其实的应用，让我在这20年来当中，其实是过得越既轻松又快乐。好，那我是一个非常快乐的区经理。好，当然有人说你可以成为处经理，为什么不一样？因为每一个人志业不一样。我的志业是想要就是透过教育去培训人才，透过教育去改变人们的想法，对财富管理的想法。那在我进行这整个事业的时候，我发现财富管理这件事情是有限的。什么叫做有限？今天你是小康家庭，今天你是白领阶级，你的财富是有限的。那我只能说，从你现有的财富去做一些改变，去做一些也许你透过一些改变，透过一些知识或者行为的改变，你可以
本来是月光族变成我可以存下一些钱做一些计划。可是我觉得真正要改变你人生、创造你美好的未来的，是从格局开始。你的格局改变了，你的人生才会改变。也就是说，不是改变，而是改变什么，才能够创造美好的未来。所以呢，我在我的学习中，我又发现了另一个学问，叫做降网之道。那既然是谈到就是职场的应用、职场的相处，但就是如果你在职场可以相处得很好，同样的道理，如果你将心比心带回家里，也一样可以有很好的夫妻关系、子女关系。但是那个箭头反过来，如果我在家庭当中可以建立良好的夫妻关系跟子女的亲情关系，同样你在你的职场相对的你也可以做得很好。那我现在就是要介绍就是所谓的降网之道这个学说。这个学说呢，其实是中国古老的学说。可是因为我们太喜欢，觉得说中国的古老东西实在是好像很八股，对不对？好像没有太多人有興趣，所以我们就拼命的往外就是西洋的是最好的，西洋是经过统计学，可是中国也是经过统计学建立了很多的学问，包括我们的易经，包括我们很多的那个中国的智慧跟文化，我们都忽略掉。所以我觉得我可不可以透过一个很简单的概念，把这个中华文化重新发扬，让我们爱我们自己的文化，让我们觉得成为中国人是值得骄傲的。好，所以呢，我发现，如果我把这个学问重新带到职场上，让大家去学习的话，也许我们会对中国文化有些不同的看法，然后中西合并，那你就是最强的。我们不要独霸一方，说一定是中国文化最好，因为我觉得就像 DSC， 它是最简单、最容易入门的，很多人一学就会的东西，对不对？NLP 也许你要花点时间，你要去做一些实际的一些应用，它也是非常有用的学问。好，那我现在开始要介绍所谓的降网之道。它可以应用在历史上，从历史的轨迹，它可以看出这个5大的格局。那也可以应用在工作的职场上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就是所谓的这5大格局是什么？那我先用一个历史，简单的历史，我们不谈政治的概念，我们只谈一个历史的过程，这样好吗？好，就是因为我想在台湾比较敏感，一只要谈到政治，好像谈到某些人，就有人开始就是踢档啊。好，那我们先谈，就是我纯学术性，我们来谈一个叫做历史的概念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就是像国父孙中山，他开始就是要革命，对不对？他要改变整个中国的命运，这个是属于什么格局？它是属于开创的。他觉得世界不应该是这样的，所以呢，他有一个很大的志向，他想要去改变整个社会，好，然后去建立一个他所理想中的一个国家，好，所以他这个格局是属于开创的。那他一直延续到蒋中正，有没有？好，一直延续到蒋中正。好，那可是蒋中正他退到台湾之后，你知道在那个时代，不管你认为他是愚民政策还是什么样的政策，他就是那时候就是所谓的已经走到一个领导者，也就是说那时候老兵有没有？就是蒋中正就是唯一的领袖。好，也不要说他做对做错什么，他们就是认为他就是他的领袖，他就是认为他可以把大家带回到就是大陆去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时候他那个时代已经走到领袖的。那我们再往下看，蒋中正下面是蒋经国。蒋经国其实他已经意识到，就是说你要反攻大陆不是最重要，是建设台湾，让台湾的人民丰衣足食，这件事情才是最重要。所以他走向了管理格，好，那我们再看看，就是说马英九的时代，他走的是谈判格。谈判什么？他希望我们跟大陆可以是一个平等，他一直朝这个方向去努力。不管他的努力结果是怎么样，我们不谈，我们只谈一个格局，就是说他希望我们可以，就是可以跟大陆最好是能够一直沟通，有没有谈判沟通，能够到一个程度，就是我们是不是可以平等，至少可以拿到我们的尊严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走到什么格局呢？叫做效忠格。
什么叫效忠格？就是我就是认人就对了。哦，没有理由。你不要问我说为什么我要选马英九，为什么我要选小英，没有理由。不管他其实他潜意识是有理由的，可是呢，他一旦认定那个潜意识他的理由，他就会觉得说，我就是要走效忠格。啊，所以其实台湾的目前的状态已经从谈判格走到效忠格。好，我只要效忠谁，好，我的世界就是效忠谁。好，那这5大格局呢，其实它在生活上、在工作上，它也是同样的是可以运用的。好，那只是我觉得中华文化最好的地方是什么？它直截了当，会把我们的格局不再用动物去表达，好，不再用一个很情境的去表达，而是直接把这些格局搬到你的工作上。那这些格局呢，它有人物的代表。好，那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呢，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来听我们这堂课。好，就是格局的发展跟你的生涯规划。好，谢谢各位。好，我们谢谢淑华姐。有没有人要给她回馈？我们开放了2点可以回馈，有没有？我回馈一下，淑华姐虽然她的内容跟我们比较。